我也有治疗一个40几岁左右的这个时尚工作者，他在大概4、5年前得了气喘之后，在某一次感冒突然变得很严重，那他严重到就是要一直去急诊室，然后要打类固醇，不断的一直吃类固醇，才有办法把他的气喘控制比较稳定。但是1个礼拜都要去2到3次的急诊，因为不断的使用类固醇，他的体重也就增加很多，在短短1年内增加10几公斤，那对于他的自尊来讲也有很大的影响。后来呢，他跑来我的诊间，那我们帮他做了抽血跟一些诊断，确定他是严重型气喘，而且是属于室易洪性血球高的严重型气喘。大家好，我是曾建敏曾医师。很多病人会以为气喘就是要很喘才是这样子一个情况。那其实气喘病来说，很多病人就是小时候可能因为有过敏，然后就会有咳嗽、胸闷，那甚至半夜会有哮喘的声音。那某些病人是长大之后，包括有空气污染或其他的情形，或者是花粉等等造成这个呼吸道的一个过敏状态。那这些过敏状态呢，在天气变化大的时候，那或者说碰到一些这些我们刚才讲的空气污染的时候呢，可能会特别的恶化。那这样的病人就属于气喘的情形。我们现在的治疗主要是一种阶梯式的疗法，最重要的治疗的基石还是所谓的吸入性类固醇。那大部分的病人用了吸入性类固醇以后就可以大幅改善，但是有少数的病人就是用了吸入性类固醇，如果控制还不佳，那我们就是要所谓的严重型气喘。那像这样子严重型气喘的病人，我们就可以考虑再加上包括新型的生物制剂，像这样的针剂来减缓他气喘的发作。很多病人在气喘控制之后，那虽然用了2、3种控制型药物，但是还是控制不佳。那需要常常跑去急诊，那甚至要一直用口服的类固醇。那严重到甚至比如说，他没有办法好好上班，一天到晚都要请假到诊所或是急诊室去报到。那这些病人就是比较属于严重型的气喘。那这些病人呢，如果来到我们诊间，通常我们会再包括用抽血的方式，或做肺功能等等，去确认他到底是不是严重型气喘。那也会去帮他做分类。有些严重型气喘的病人是属于嗜酸性血球比较高的，那有些是属于过敏源比较强的。那这些都有不同的药物可以来做治疗。气喘的病人在接受治疗的时候，有几件事情特别重要。第一个就是我们用吸入性类固醇，它是一个很好的药物，但是少数的病人可能会有像声音沙哑啦，或是嘴巴破啦等等的副作用。所以在使用这些药物之后，就要做好口腔清洁。有时候用了这些吸入性类固醇再加支气管扩张剂，尤其是年轻女性容易会感到手抖或心悸，那也许就可以把这个支气管扩张剂可以把它减量，甚至单纯的使用吸入性类固醇。那另外气喘的治疗上面，这些病人很容易会有感冒或是其他的一些呼吸道的一个并发症。那所以说在每年如果可以打流感疫苗啦等等就要去定期的接种疫苗。通常我们会确认几件事情，第一个就是你有没有遵从你的药物的使用，也就是说假设一天应该用2次，每次2口，你是不是都有照着医嘱来使用？那另外就是使用吸入剂的方式正不正确是不是有所谓的我们使用的错误？那如果说这些都正确，那另外也并没有明显的一些过敏源的暴露等等的，那我们就会就要小心你是不是所谓的严重型气喘。那这些病人可能就需要用更高剂量、更强度更好的药物来做个治疗。我也有治疗一个40几岁左右的这个时尚工作者，他在大概4、5年前得了气喘之后，那在某一次感冒突然变得很严重。那他严重到就是要一直去急诊室，要打类固醇，那不断的一直吃类固醇，才有办法把他的气喘控制比较稳定。但是1个礼拜都要去2到3次的急诊，因为不断的使用类固醇，他的体重也就增加很多，在短短1年内增加10几公斤。那对于他的自尊来讲也有很大的影响。后来呢，他跑来我的诊间，那我们帮他做了抽血跟一些诊断，确定他是严重型气喘，而且是属于室易洪性血球高的严重型气喘。那所以我们帮他在申请生物制剂给他做治疗之后，他就不需要再用这个类固醇的治疗。另外呢，他也可以有效的就可以恢复工作，那也不需要再去急诊室。那他的体重也就慢慢的减下来。
在临床上，我们也常常发现，蛮多病人是因为这个 COVID， 然后诱发他的气喘发作。那其实他本来应该就是有气喘的问题，所以如果你在 COVID 之后一直有咳嗽啦，有不停的一些呼吸道症状，也许还是要回来胸腔内科做一个诊断。其实你是有气喘的情形，本来就有气喘的病人，要好的使用他的控制型药物，那避免得了 COVID 以后让这个气喘变得更加严重。如果您有慢性咳嗽或是胸闷，会觉得喘的情况，那一定要赶快来胸腔内科看看您是不是气喘。